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第10回的考题里面最后一题。OK， 好，我们看这个题目哦，题目让你去做这个因式分解。好，那做因式分解之前呢，我们先记一下那个解题步骤。好，第一个解题步骤怎么做？我们讲过的哈，有勾因式、提勾因式。所以请问你有没有勾因式？没有。所以这题目呢，当然我们在做分组的动作。那分组的话呢，老师给你一个建议，就是当你看到前面这个地方有4x 平方减4xy 加 y 平方的时候，很明显的这是个乘法公式。好，你可以套用到乘法公式上面去使用。所以呢，这边我把这3个放一组。OK， 后面的话呢，当然你可以先暂时不要动，没关系。好，暂时不要动。好，接下来前面这个东西会影响我后面的分的结果。好，我们先看怎么分。第一个，我们先看前面公式，结果应该根据乘法公式，它应该会等于2x 减 y 的平方吧。好，你看它的时候，你看它比例，你看这个前面系数比例是不是2:1？这里你也看到一个东西了，你看到什么了呢？你看这里12:6，它也是几比几？它也是12:1。所以呢，我为了跟前面一样的，所以我提出的是-6。好，那一样的结果也是2x 减 y 再加9。好，那当你这样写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到，你把这个想成它是 a， 这个也是 a， 那它变什么东西？它是变成了 a 平方减 6a 加9。它也是个完全平方，所以它还可以再这样子套用乘法公式。好，所以就变成什么东西？就变成了 2x 减 y 再减3的平方。这个就是 a， 所以变成了 a 减3平方跟上面的公式 OK 可以相同使用。所以第一题解出来了。好，结果就等于它。那么至于第二题呢，你可以看一下，第二题这边是 x 等于这个数字3根号6减2根号3，那 y 呢等于4根号6减掉4根号3。题目要问这个嘛？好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的解，这个解它的值其实就等于上面这个因式分解结果。所以换句话说，这个式子可以怎样？可以套用这个到这个地方你该做的因式分解动作这边来。所以换句话说，这个可以怎么算？这个式子就等于了2x 减 y 再减3的平方。OK， 然后 x 呢就换成谁？就换成3根号6减掉2根号3。好，那我做快点，我就直接把2乘进去，所以就变成了6根号6减掉4根号3。OK， 好，减掉 y， 那 y 是谁？ y 就得这个嘛，就得减4根号6加4根号3，然后最后再减3。OK， 那化简记住这里还有一个平方，这里有一个平方。好，那你化简的结果会等于多少？我们看一下4根号6根号6减掉4根号6就变成了2根号6，负4根号3加4根号3刚好消掉，所以变成减3的平方。OK， 好，那这个其实就可以当答案了，就可以当答案了。或者你可以把它乘开，乘开的结果就变成了 a 平方减 2ab 加 b 平方，所以 a 平方就变成了24，减掉 2ab， 减掉 2ab 就12根号6，再加 b 平方9，所以变成了33减掉12根号6。OK， 好，这当答案。
样去做这个因式分解。好，那做因式分解之前呢，我们先记一下那个解题步骤。好，第一个解题步骤怎么做？我们讲过的哈，有公因式、提公因式，所以请问有没有公因式？没有。所以这题目呢，当然我们在做分组动作。那分组的话呢，哈，是给你一个建议，就是当你看到前面这个地方有4x 平方减4xy 加 y 平方的时候，很明显的这是个乘法公式。可以套用到乘法公式上面去使用，所以呢，这边我把这3个画给做。OK， 后面的话呢，当然你可以先暂时不要动，没关系，暂时不要动。好，接下来前面这个东西呢，会影响我后面的分的结果。好，我们先看怎么分。第一个，我们先看前面公式，结果应该根据乘法公式，它应该会等于2x 减 y 的平方嘛。好，你看它的时候，看比例，你看这个前面系数比例是不是2比1？这里。你看到什么了呢？你看这里12比6，它也是几比几？它也是12比1。所以呢，我要跟前面一样的，所以我提出的是-6。好，然后一样的结果也是2x 减 y 再加9。好，那当你这样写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到，你把这个想成它是 a， 这个也是 a， 那它变成什么东西？它是变成了 a 平方减 6a 加9。它也是个完全平方，所以它还可以再这样子套用乘法公式，好，所以就变成什么东西？就变成了2x 减 y 再减3的平方，这个就是 a， 就变成了 a 减3平方跟上面的公式 ，OK， 可以相同使用，所以第一题解出来了，好，结果就等于它。那么至于第二题呢，你可以看一下，第二题这边是 x 等于这个数字3根号6减2根号3。y 呢等于4根号6减掉4根号3，题目问这个吗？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的解。这个解它的值其实就等于上面这个因式分解结果，所以换句话说，这个式子可以怎样？可以套用这个到这个地方你该做的因式分解动作这边来。所以换句话说，这个可以怎么算？这个式子就等于了2x 减 y 再减3的平方。OK， 然后 x 呢就换成谁？就换成3根号6减掉2根号3。好，那我做快点，我就直接把2乘进去，所以就变成了6根号6减掉4根号3。OK， 好，减掉 y， 然后 y 是谁？我就变这个嘛，减4根号6加4根号3，然后最后再减3。OK， 那化简记住这里还有一个平方，这里一个平方。好，那你化简的结果会得多少？看一下4根号6根号6减4根号6就变成了2根号6，负4根号3加4根号3刚好消掉，所以变成减3的平方。OK， 好，那这个其实就可以当答案了，就可以当答案了。或者你可以把它乘开，乘开结果变成 a 平方减 2ab 加 b 平方，所以 a 平方就变成了24。减掉2ab，减掉2ab 就12根号6。